讲一讲，他就说我跟他是真心相爱，然后我不会就有这种强制性交的行为。他就拿出一套，我给你看这个，然后一个那种假链带，透明的，一包，好像是什么东西。我说这什么？他就说是他的脚皮呀、啊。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律师来喽》。今天呢，我们请到了非常具有诡异体质的律界金多美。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为什么说他诡异体质呢？就是因为他遇过非常多奇妙的、很荒谬的一狗票的事件跟案件这样。所以今天金多美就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他这一次遇到的案件是什么。听说有个老翁拿了一大袋的脚皮，要给你当证据，说：“哎、欸，你这个东西很好用。”这到底是发生什么样的状况？而且还是成年的，就不是差点黄黄，它是成年的脚皮，它不是新鲜的，就是有成垢的那一种这样子。对，而且很多哎、欸，就是它脚就那么一点点。今天那个是就是经年累月的收集而来的一袋脚皮。这个案件是一个妨害性自主的案件，然后这个老翁是被起诉性侵一个女生，然后他拿来他就是要抗辩说：“哦。”律师就是我平常跟他感情很好，他很爱惜他的脚，我都会用牛奶帮他泡他的脚、哦、然后让他的脚就是白白嫩嫩的、啊、然后我就帮他除脚皮啊，然后讲一讲，他就说我跟他是真心相爱，然后我不会就有这种强制性交的行为。他就拿出一套，我给你看这个，然后一个那种假链带，透明的，一包，好像是什么东西。我说这什么？他就说这是他的脚皮啊，就是我每次帮他处理完，我都会把它收集起来。那个袋子大概多大？然后一般我们会装水果，就是 Costco 买的，就是这样子那种。它不小哎、欸，它不小，不是那种药局那种小袋子，不是，是那种就是正方形那种哎、欸。然后它是装满的，大概七分满吧。那也算满满的。就说它那个一定不可能是一次，它那个肯定是经年累月收集，有点黄黄的那种。而且它是洗完之后还要从牛奶里面把脚皮挑出来晾干。它是洗完之后要帮它擦干，之后要帮它修脚皮。那后来你有用那一袋证据？我觉得很可怕，我马上就要收起来带走。他还想留下来，他说：“你真的不需要吗？”我说：“没有没有。”他说：“还是放你这边，随时需要可以提出来。”我想说：“天哪，法官根本不想碰，因为那个超可怕，我根本不想碰，好不好？我那个离超远的。”我说：“你把他带走，这样。”那后来这个案件，我们是有把它变，本来是既遂，后来变未遂啊，有减轻这样。那袋脚皮完全没有派上用场。你不觉得如果提出这个脚皮，看起来它很像恋足癖的变态吗？可能原本是未遂，直接变成你就是有性侵这样子，對對對，超恶心的、啊。而且我也不太懂到底为什么他愿意让你帮他修脚皮，跟有没有强制性交这个什么关联性，我其实不是很懂。那可能是一个比较特殊的逻辑这样子。对，反正我觉得真的太荒谬，我觉得很可怕。那诡异的证据，你有看过或听闻身边有什么朋友有遇过这样的事情？你说脚皮吗？或者是诡异的证据，拿出一袋很神奇的东西跟你说，来，律师，我告诉你。这是我昨天晚上，我每天晚上帮他绣的纸扎小人，这个东西可以证明我有多恨他。有啊，那种比如说会有些人，你知道之前那个新闻不是有常看开庭的时候会带着那个死者的照片的那种吗？对，或者常那种这种，或是有一些会直接就是要证明自己话讲的真的，他就拿出线香，然后就说什么我现在就是跟天公什么，我绝对没有半句虚假之类的，在法官面前很疯、啊、超疯。对啊，或是刚刚讲到我就烧照片，就是我超恨这个人，我真的不想跟他继续在一起了，我要证明就是我跟他婚姻已经破裂了，就拿出婚纱照什么开始烧。这应该对案情完全没有帮助吧？没有，就很疯哎、欸，就会让场面失控。你还收过诈骗集团情书，而且还不止一封，你到底是做了什么事情？也没有，可你可以想象嘛，因为他们被关在里面，他们不能接触其他人，而且男女分开的嘛，所以他们唯一能接触的就是律师我本人。他们逢年过节，情人节还会寄东西什么的，但是就是那个信啊，他会挑那种很可爱的那种信纸哦，就是那种卡通人物什么的，所以画一些爱心啊，画一些图片，他会用各种不同颜色的笔，就做一些重点画线啊，或者是一些词汇会换颜色，换紫色啊、浅蓝色啊之类的等等，然后他们就是会抒发他们心情啊，就说什么情人节快乐啊，希望你怎样怎样之类的。他总共寄了几封啊？哎，我很常收到哎、欸，所以不止一个，不止一个很长，而且有一些就是出来，因为被羁押嘛，出来之后。都还会约我去唱歌啊，还是干嘛？那你有回信吗？但没有啊，为什么要？可是你把信，你信还留着？有，我可以给大家看。我们会把那个信件贴在这边，边讲的时候边秀一下，到底这个爱意到底有多么的丰满这样子。因为我觉得他们其实也蛮可怜的，因为他们在里面其实也没有跟什么人互动，而且我有听说、欸，哎，但我不确定，好像写信出来好像会加分还是什么，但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啦。我是觉得，你知道他们被告的原因是诈骗，所以他们讲的话我通常就听听，也不太会，因为他们有些会说什么，你真的我见过最漂亮的律师，或者你真的超漂亮之类的。我都会回答说，你想想看你为什么会进来这里，你觉得我会相信你的话吗？因为之前我们有访问过另外一个检察官，然后他就说诈骗集团他们有一个策略叫养套杀这样子、
他们就会把你塑造成我非常关心你，哎，你今天生活大小事有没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地方，然后跟你建立好一个非常亲密的关系之后呢，就开始给你与你各种不管是金钱上的咨询啊资助啊，但目的都是为了把你的钱给骗出来，说明他在监狱里面他继续磨练他的能力，都被关了还不忘赚钱，他很认真啊，说明他说，哎，我这样写个30封，然后这 KPI 就到了，出来就可以跟我那个首脑讲说，哎，你看我在里面还这么认真，然后这个律师还相信我这样子。而且有些有一个还就是说他想要在里面研读法律，他请他家人寄六法全书给他，他说他出来之后要当我的员工，看来就是不止一封这样。对啊，就蛮常收到的。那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你都会遇到这种奇奇怪怪的事情？没有，因为我觉得第一个就是他们真的太无聊，然后没有异性。哎，我还说过跟我说过要跟我要照片，我真的觉得那个也很荒谬，因为大家都知道在里面你可能对，我觉得如果一旦给他不知道拿去干嘛，然后可能又大家传阅，就我觉得很可怕。我觉得他们就太无聊了，然后没有异性，跟当兵的男人一样。这边真的是为广大当兵的男生说，张律师这句话，我先帮他澄清，没有当兵的男生没有那么糟糕。然后再来就是你是他心理上的支柱，因为他不能见到其他人嘛。那我们可能会有律见，比如说可能不知道多久会去跟他讨论案情什么，讲话的异性可能就只有你，你知道吗？而且如果4个月，甚至积压更久，一年多的这种。就是因为有一审二审嘛，可能都被羁押着这样。那他这一年呢，能够互动的对象可能就是你一个女的。而且你之前说你不只是诱惑的，不要说诱惑，你不只是吸引到你的当事人，甚至是连其他你去律见的时候是隔壁的当事人，或者是在外面等待进来律见的人，那个是发生什么事？那我在律见嘛，然后可能就是等管理员把我的人带上来，然后因为被带上来的人，律师有时候还没到，他们就在后面排队，就有很多一排一排的椅子，我坐在我的位置上等，然后就有一个男的就是一直这样跟我挥手，然后开始觉得他是不是在找别人，然后我就看他，他就对我比爱心，然后就这样子要我给他我的名片。Okay. 但是因为看守所规定是不能递名片，你只能给你的客户、你的被告，因为让他联络你，可是你不能在里面招揽业务，所以我后来就没有理他，我不可能给他名片。那他后续进来律见之后，他也没有跟你有任何联络？就是他因为没有我的联络方式啊，除非他去找我的被告拿，但是因为里面管比较严，也不容易。我顶多只能跟他回避爱心，那也没有，没有啦，没有，我不能给他名片。没有做那么没有太荒谬了，偷偷招揽业务这样子，太荒谬了。就你把你的行动电话写在这个上面这样子，那太爽了吧？没有，说明他2.0啊这样，这样子呢，你有看到？说现在很多被告都很年轻，都是帅气的鲜肉弟弟。看起来你有想过这件事对吧？没有一秒，没有，没有。看起来你有想过，你现在回去就把你的行动电话写在你的这个提议小拇指上，是不是？对，提议很好。看来你这个诡异的体质，我觉得还是会继续延续下去这样子。所以大家如果你好奇关于这些信件内容的话，你都可以在这一集看得到。那这一集关于金律师，我们的律界金多美呢，他曾经遭遇过一些荒谬的案件，就到这边。如果你想要听各种更奇妙的案件的话呢，也可以再跟我们说。好，那这一集就到这边，大家拜拜，拜拜。